大家好，我是米娅，今天要赶快来跟你们分享我欠你们超久的2021下半年爱用。那我们就赶快来开始妆前保养。我会用这两罐霜，一个是 Free Plus 跟 By Brown 的维他命 C 乳霜，他们家洗面乳其实也很好用。那我刚开始接触他们家是我高中的时候第一次在选洗面乳的时候，我是选他们家洗面乳。那它很好用，是它洗完皮肤还是很舒服，不会有负担，然后也没什么香味。那时候我其实就一直在追求，就是比较成分单纯，然后比较不会有负担的。从高中的第一首选，其实会比较倾向于这类型的东西。那他们家保养品，我觉得也蛮适合刚开始接触保养品的人，例如说高中女生，因为我也是高中才开始接触保养品的，它有点像是水凝霜的感觉。这一罐擦上去之后，它会呈现一个比较水感的感觉，皮肤的状态。那 By Brown 这个的话，它也不太挑肤质，油性、中性、干性都可以用。那干性的话，我会再加4-5滴油，跟它一起混着用，然后再去按摩。那它有一个小配薄，就是你挖出来之后，你不能直接往脸上抹，它会有点在你脸上化不开的那种感觉，然后你就会觉得很烦这样。这一个小配薄就是你要挖出来，然后你要在手掌上抹开，然后再轻轻的把它铺在脸上。它后续跟底妆结合在一起的那个，就是出油之后的那个妆感，它会有很漂亮的奶油肌，因为它就是出油之后它的润度会跟粉底液叠在一起的那个妆感，我很喜欢。所以这两罐基本上我都会带在行李箱里面。这罐我真的也用很久，就是它从玻璃包装改到现在是塑胶包装这样，可是优点就是很轻，它不会占我行李箱的重量，所以我觉得我还可以接受。再来就是底妆，底妆其实犹豫了非常久，因为每次每个人状态不一样，然后拍摄的需求也不同，所以其实每一罐都有每一罐的好处，就不知道要怎么拉出来推荐。那我最后就选出那我自己会用的底妆是什么，我用的是这个Mega Forever 的气垫。那我会喜欢是因为虽然都会接触到粉底，因为它其实压出来之后你还会继续沾取嘛，那其实我的粉扑，我用粉扑的 paper 就是我会挤出来一次要的量，然后我会很用力的压一下，之后我会4个面然后中间都压过之后我才会轻轻排开，所以我是不回沾的。那这个很好用，是我觉得它完全不会暗沉，然后颜色也很漂亮，出油之后也漂亮。那我自己无脑就是在拿的话，我就会直接拿这个，那其他我几乎都会用，所以真的很难跟你们推荐。那这罐也是我用很久，其实它有另外一个是 By Brown 气垫，可是那个之前好像也有推荐过，我不知道，反正我今年就是比较常拿出来的是这个气垫。再来是试底乳，这个的话是 Carnival 的试底乳，它的颜色是蜜桃色，所以它的均匀肤色效果非常好，之外它会有一种柔雾感，会让毛孔雾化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它可以比较不会那么容易出油，所以这款其实我觉得还蛮适合皮肤暗沉、皮肤偏黄跟肤色比较深的男生女生都可以用，甚至有些男生直接擦这个就可以了。我最近遇到还蛮多肤色比较深的女生擦这个都还蛮漂亮的。再来的话是蜜粉，蜜粉的话是苏苦的这个，它是光泽型的。那这个也是蛮意外的，我是去买他们家的底妆，那时候是周年庆的时候，好像有个底妆组合，然后他送我的。它是肤色的底，然后它是有微微的金色亮粉。那通常我都会用在皮肤比较没有光泽，就是很容易会暗沉，然后或者是它的皮肤比较难出油，没有光泽度，然后想要呈现光泽的话，我就会混一点点在蜜粉里面。因为我自己有做一罐就是那种很多层的蜜粉罐，那我会自己去调，所以我也蛮推荐你们可以自己去调你自己原本喜欢的蜜粉，例如说2勺，就是那种小汤匙，
亮烧，然后你想要有一点点光泽，但是你要全脸的话，这个就是大概 0.5 勺这样子。那要不然就是我会局部上在一些需要呈现光泽的地方，反正我就是不会打到下颚啦。那其实有些女生她其实全脸都可以上，那个光泽度她会觉得很漂亮，但她又不会让你的脸亮到你觉得哎、欸、你脸是沾到亮粉是不是，她不会。再来是这个肌肤之钥的遮瑕笔，因为它不会太勾，然后它也不会太水，所以这个我觉得还蛮刚好的，这个我也很喜欢，就是也是用了两三支吧。底妆比较要求，或者是你皮肤比较干，那你有时候想要补妆，或者是一些唇周你比较容易暗沉，你要补口红，你要补一下的时候，它是全脸都可以去做补妆的，所以这个也是可以放在化妆包的好选择。底妆就到这边，再来就是看一下，再来就是眼线好了。眼线的话，我有推荐两种，一个是扁平的，然后一个是细的。那为什么会分两种？后来我发现有些人的手法是他很容易会戳到他的眼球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次也很推荐给彩妆新手。我都会，因为它的面积比较大，它是比较宽的，所以通常就是你可能画个这样子三四下，你的眼线就完成了，你的成就度会比较高，你的完成度比较高之外，你也会比较有成就感。所以他们都，然后这支也不太会晕啦，所以这支大家用完其实都还蛮喜欢的。那它的咖啡色跟黑色都很漂亮，所以这个我也蛮推荐的。再来是爱杜莎的眼线胶笔，我很喜欢，是因为它出了很多颜色。那它出了这个颜色，我最喜欢的是这一支的颜色，04的颜色，因为它够淡，但又不会淡到不见。因为现在其实很流行透明感，你尤其是大家现在都会自拍面对镜头，可是如果你的眼神一直被黑色压进去，看不到的话，你的眼睛看起来反而会更小，所以其实现在会比较流行这种比较透明感的眼神的话，我还蛮常用04的，尤其是内双，像我有时候甚至是不画中间这条线，我只会拉后面，所以这个是04是可以整条拉出来。但如果你是想要再加强你眼后的长度的话，可以再用深一点的眼线胶笔加，或者是眼线液加在眼尾后方就可以了。所以04通常我还蛮推荐内双的女生使用，尤其是她是喜欢那种比较淡妆的风格的话，04就是蛮推荐的。另外一个眼线液是 Estelle 的眼线液，这支我会推荐是因为像以前啊，眼线都会要求要够黑够浓，然后不要反光，其实就好了。那现在有一个族群，就是他们喜欢是比较淡雅，然后眼神看起来若有似无的。我通常就是会先用眼线胶笔，例如说04的这种比较浅的颜色，然后后面要拉长眼尾眼线的话，如果你要比较锐利一点、长一点的话，我就会再压这个颜色上去。那我会特别推荐是因为它够淡，有些人习惯眼线就是要画出来，那这也是一种画法。那我自己因为是比较喜欢淡的风格，所以通常我都会在咖啡色眼线液的后面加这支颜色上去，它就会有一种由深到浅的那个渐层感，就是有一种魔鬼藏在细节里，只有你自己知道的那种感觉。那如果是单用这一支的话，可能真的会太淡。再来是眼影，眼影也是选择非常多。那我后来就是选择我自己个人偏好的推荐给你们。真的，其他实用的眼影可能网络上没有很多啦，但我就想说，我有一个还没分享耶，有一个那个遮瑕膏 ，MB 的遮瑕膏，就是之前影片有分享的。那这个我会特别拿出来是，它真的很好用。那好用的不是说它真的很遮，是你可以先拿你自己一个很遮的遮瑕膏先上一层之后，它再叠上去，它会有一个皮肤的润感，
因为它其实是 Concealer， 所以它是可以当底妆，它也可以当遮瑕的，所以你可以全脸上，或者是你压在你的比较干的遮瑕上面，它会有一个润度在，跟有一个反光，它可以让你的肌肤就是看起来很漂亮。我不会讲，那它遮眼下有一些眼袋啊，或者是你要做一些色差校色，我觉得他们家这个也是做得很好，所以这个我也很喜欢。这遮瑕比较偏中度遮瑕，所以如果你说这个蜜雅说很好用，你要赶快去买，千万不要，你一定要搞清楚我在说什么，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够遮的东西去遮你的眼下，然后你再去遮这个，它才会有效果，跟它不会让你的眼下太干，或者是卡粉的问题，它完全不会有卡粉的问题，因为它够润，所以这个我真的很推荐。但如果你要单遮的话，拜托你不要。他们家海绵我也很喜欢，因为够弹，然后够软，又不会太软。因为有一些很软的，在油性肌肤上面的话，就会比较底妆会比较需要费力的去把它压进去。那我觉得它的弹性还蛮刚好的，然后它是黑色的，所以其实还蛮清楚可以知道你的底妆粉底液有没有洗干净的。那它是黑色的，所以你粉底有没有洗干净其实很明显，你水一冲出来，然后你一捏它的那个粉底液就会这样啪跑出来，所以这个我觉得还蛮喜欢的。可是现在好用的粉扑真的很多，一两百块也有很好用的，但我没有买，因为我粉扑很多，我还没有把它用坏，而且我又禁不住诱惑，我又再买了一颗。那就是眼影，我就想说使用那么多，我就来分享一些我自己比较偏好的眼影好了。是 Huda Beauty 的玫瑰石英盘，那这盘其实是去年年底压线的时候拿到的，用的时候我觉得它的粉质啊比上一代的 New 盘还要好，可是缺点就是它的粉色的真的很多。可是呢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今年还蛮流行很多粉色的东西，粉嫩色系，或者是就是比较有点带粉感的东西。那今年来讲其实还是蛮值得拿出来的，这包装改成塑胶不是纸盘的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质感精致度又在更高。那这一盘的话它的亮粉也很漂亮，因为它上一盘有一盘是很大的那种颗粒，你画你可能卸妆你掉到眼睛里面有点瞎掉的那一种，那它这一盘就是已经没有那个亮片了，所以我又觉得哦，好啊，这一盘我还是很喜欢。这个是 Holika Holika 的眼影霜，这个我觉得好用是因为它擦上去就很像韩国女团的显色度跟亮度，它没有在跟你客气的，它里面的亮粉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。像我比较常用的，我只买了两个，我比较常用的是01，然后我还有买的是03。01的话，它里面的亮粉是银色的，因为它的显色度非常好，而且它会自己收，它是会收干的那种眼影粉，它完全不会卡眼褶。但是呢，因为它显色度太好了，所以就是会有点像韩国女团，你有舞台需求，或者是或者是你本身眼妆比较浓，你想要显色度比较多的，这一款其实它显色度还蛮好的，而且它非常的好抹匀。只是啊，你要沾的时候，你要先在上面利用手温停留一下，然后拍一下之后，你再拍在眼睛上面，它的显色效果真的很好。毕竟还是膏状啦，所以如果你很喜欢这个颜色，你可以再叠一个相近色，或者是你叠一层蜜粉在它的周围上面也可以。我会想要推荐是因为它的包装，它让我眼睛为之一亮，然后它又很有分量感，它有点跳脱出一般眼影盘给你的印象。那他们家的形象也是比较前卫的，因为之前设计师的关系。其实还有一盘是好像是18色还是几色，那时候一出来，公关有跟我讲说那盘真的很棒，你要不要买这样。然后那时候就想说好，东西真的好多、哦、我就是想说要算了。然后后来我去柜台我想要试嘛，然后我就说哎、还有嘛，然后他们就说哎、卖完没有了，就是也是卖光光。
然后后来也是看到很多彩妆师在推荐，我就想说天哪，好想要哦。算了，然后这一盘我很喜欢，它很跳，然后它跳得很可爱，它有粉红色，一直在讲粉红色，因为今年其实会蛮流行粉红色的，粉红色，然后这个紫色，这两个颜色我很喜欢，它这个蓝色也非常的漂亮，它里面它表层是蓝色的，但是它里面的粉是带粉红色的，就是我很喜欢，是因为它的细节做得很漂亮。他们家也有出那种比较日常的颜色，大家可以去摸摸看。他们出的香水也有很多彩妆哦，口红也很好用，它非常的滑，就是我觉得他们家的彩妆非常值得去柜上看啊。我觉得它的用色也蛮特别的，就是有时候去开一下眼界也是蛮好的，就是不要一直看一些比较安全性的东西，有时候要有一些灵感，然后你自己画什么，觉得很好玩，因为化妆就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情。这一盘它的亮粉，应该是说他们家的亮粉都很漂亮。我之前只有买过一盘大盘，就是红色的大盘，然后那一盘买了之后，我也觉得非常漂亮，可是就是它颜色有十色嘛，真的太多了，然后说真的一年只会用那一到两次，所以我后来就转看他们家的单颗跟这种四色盘。我只能说他们家的亮粉真的非常的显色漂亮，然后也不会没有再跟你客气的，然后这盘的配色我觉得也算日常好用，所以我这次会想要把它拿出来。植村秀的眼影蜜它很好用，是因为它沾到眼皮上面之后，你把它抹开嘛，刚抹开上去之后，它的延展度非常好，看起来很饱和啊，可是它的显色度是它是藏在里面的，就是你后续叠眼影上去，它是有点透出来的感觉，但是如果你是打亮，你是在眼影上层又再打亮一层的话，它的光泽度会更漂亮，而且它在叠在眼影上面那个颜色还是很漂亮，它不是那种很饱和的亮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质感我很喜欢，因为你可以后续再堆叠。如果是那种比较厚的液态的话，我自己是不太偏好啦，所以我才会推荐这种还是有点透感的眼影蜜，我觉得非常漂亮。再来是 Naming 的亮片液，这个是他们改版前的，那这个颜色我觉得够泪珠感，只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头非常的难用，所以你是必须要这样子把它拿出来沾在手上，如果利用再用刷子去沾的话，其实有个好处就是它比较干净，所以这个我觉得用起来而且它够亮。我是拿 Not Pink， 不是粉色 Not Pink，然后这个颜色它是带蓝色的反光，所以其实在一些妆感上面它会更，因为在脸我们毕竟还是黄皮肤嘛，所以如果是蓝色那种小亮片在脸上或是眼睛周围的话，就是会够亮这样子。这个是也是 Holika 的，就是有时候画一些卧蚕的时候，这是卧蚕笔，这个颜色我觉得非常自然，就是它完全是做一个阴影的颜色，所以你在化妆的地方你要够亮，你才会清楚看得到你到底要画在哪里，不然很容易你如果那个地方化妆地方太暗的话，你画上去你会找不到它在哪里，可是它就是这样子非常自然，颜色做得很对啦，然后也够好画，就是这个也是我挖到我觉得还蛮好画的。腮红是推荐到不行的，就是苏苦的腮红比较万用的，就是我真的非常常拿出来用的是十号的颜色，它就是有浅到深嘛，那它这个单用就是很漂亮的杏色，然后跟这种蜜桃橘的颜色，那它混起来用也很漂亮，是很万用的颜色，然后也很显白漂亮，然后有气质，就是都很刚刚好，所以这一盘我会想要特别拿出来推荐。再来是 MAC 的腮红泥吗？还是腮红霜？那土色调这个颜色就是会比较自然的红润感，
那比较适合一些你想要化高级妆，或者是你肤色比较白，但是你不想要脸有太红润的，不想要有腮不太想要有腮红的感觉，你想要有一点修容感，但是又不要太黑的话，我就会蛮推荐的。只是它质地非常的特别，就是你可以用手沾，然后点拍开了之后，你可以再用海绵，再轻轻的把它推匀，它其实就是很，我觉得那个妆感很透啦，我很喜欢，就是我觉得它这质地做的还蛮好的，然后颜色也够多，就可以去试试看。这样是 Chanel 的腮红，这一款是608，这款颜色非常的高级，它跟这个有蛮不一样的，我给你们看，这个还是很明显看得出来会有点比较橘，上面这个是 Chanel 608，下面的是 MAC 的 So Natural， 它还是比较亮一点。然后这个颜色，我所谓的高级就是它是在你脸上的一个轮廓的颜色，可是它是有非常非常微微的红润感，非常的漂亮。所以就是有一种，如果你眼妆唇妆都淡淡的，然后你腮红也想淡淡，但是你找不到漂亮的腮红色的话，就是 Chanel 这个颜色。如果你是喜欢我画腮红，我就是要有腮红，这颗就是比较不适合你，因为就是很像素描啦，它会帮你塑造一个脸的轮廓跟阴影在脸上。再来最后一个腮红是 MUSE 的腮红液，我会喜欢他们家的腮红液是它拍开来很好拍，然后显色度也刚刚好，不会很容易干，然后也不会吃掉底妆，就是它的质地做得很好。然后它拍开来，我沾很多，拍开来是这样子，很匀，然后也不容易会结块，我用起来是蛮顺手的。刚刚眼妆忘记讲的是 Chanel 的睫毛夹，苏库用比较久，最近要换，所以这支我比较常拿来用啊。那我觉得它的优点就是它用起来，它夹得够根部，然后它够夹起来够挺够翘，但是呢，这也是它的缺点，就是它夹得太紧了，就是夹得比较密，所以你其实施力你只要轻轻的，它其实就夹得非常翘，所以这个我自己用起来，像那你这一支的话就会。你可以去柜台看，我不知道现在还能不能试你的眼型适不适合，你找好位置轻轻夹几下，它其实就会翘了，但它缺点就是你要可以掌握你的那个，不要夹到太根部，因为它还蛮容易会夹到你的睫毛根部的，所以你要控制的好那个距离。唇膏其实有很多的质地跟颜色材质什么都做得很好，可是因为真的太多了，就是我也是挑一些我自己比较常用或者是习惯的东西，或者是真的觉得真的是有惊艳到我这样子。第一个是 Sylvol 的唇釉，这支我会特别想推荐的是它的唇釉是显色的，然后也很好抹匀，之外呢它真的不太会沾口罩，我自己用起来啦，而且它的质地是舒服的，不会收干或者是会有不舒服的感觉。他们家也是提倡不做动物实验啊，或者是不加一些香精或者是一些很容易致敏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以这个前提之下，他们能做出这一种标准的东西，我觉得还蛮不容易的，而且它又是没有味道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值得推荐的。03的颜色很好看，只是现在台湾好像只有在网络上面贩售，所以可能要上网找一下，但这支我真的还蛮意外，我也很喜欢的，是 MB 的唇鼻。其实我很喜欢鼻妆类的唇膏，因为它出去补妆的时候很方便，然后它也是可以大概描完唇线之后我会把它拍开，就是对我来讲会比较方便啦。然后我也有一点品牌迷思，所以这一支它其实还是会，这支其实算会掉色，可是呢它上嘴巴很舒服，它是非常滑润的，然后又非常显色，
也是不做动物实验，然后也没有香料啊或者是酒精容易致敏的东西，也不会，我擦它我的嘴唇是不会有唇炎的，所以这一支是算是我自己会放在包包里面的口红。再来也是 NARS 的唇笔，这个我也是回购了大概四五支吧。其实这支是 Dolce Vita 的颜色，算是他们家的明星色。那它的优点就是它是我觉得很肉桂色的唇色，但是又不会很暗，因为有些肉桂色的颜色比较暗，或者是它擦上去唇色看起来就是很饱满，但它的优点就是它擦上去不会饱满到让你觉得你的唇很肿，它颜色也够自然，所以有时候要画一些妆，它是想要很自然的唇色，但是看起来要有点显气色，又不想要太红的话，我其实就会擦这个颜色。那如果想要更自然的话，我就会再叠有颜色的护唇膏上去，或者是有颜色的护唇膏先叠一层，之后我会在中间再叠一层这个颜色上去，就是它的显色度会比较再多一点点，就是看那个比例你要怎么抓。反正这一次我自己也是蛮喜欢的，有色护唇膏是 By Brown 的，这个颜色会再补给你们。这个颜色它就是很淡的颜色，可是它就是可以让你的唇有点润红的感觉，所以这个我也是很喜欢，就是不会太多的感觉。因为有些人像我的轮廓就是它不能让你有上，不能让你有多的感觉，你的那个量要拿捏得很刚好，但其实很多女生她的轮廓都是这样，就是你要让化妆有加分的效果的话，她的那个若有似无的状态要很刚刚好。再来也是 Pat McGrath 的唇蜜，这一支也是肉桂色的唇蜜，那它我很喜欢是它擦起来气质很好，只是它是那种比较深的肉桂色。你不要问我唇蜜会不会沾会不会晕，唇蜜一定会沾一定会晕，除非是现在有一种是水唇釉，就是它是不会晕的，然后它染色效果也很好，那种就是不太能保证会不会晕会不会染色。只是那天买到这个颜色觉得超美的，就蛮喜欢的。好，终于结束。好啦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有什么问题或是想要留言给我的都可以在下面留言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